你见过这么倒霉的男主吗？出门不到1分钟就被石头绊倒，刚起身就吸到汽车尾气。不仅如此，就连乌鸦都不肯放过他。为了躲避天降祥瑞，男主又被身后的台阶给绊倒。可任谁也不相信，这样的他有个最强 buff， 就是可爱与帅气兼具的女友释手。只要有释手在身边，男主的霉运体质仿佛就消失了。无论是疾驰而来的货车，还是从天而降的广告牌，都能被释手轻松化解。这是上辈子有过救命之恩吧？今天两人相约一起上学，男主本想夸一下释手的帅气，忍不住内心 OS： 我的女朋友非常可爱。でも時折可愛くないんだよな。ごめん、口に出てた。突然，一辆货车向男主疾驰而来，眼疾手快的是手一把拉过他，并将他紧紧护在身下。这不就是霸道女总裁和他的小娇夫吗？あんまり困らせないで。随后，两人终于安全抵达学校。今天是学校升学的日子，这就意味着他们需要重新分班。男主拼命的祈祷可以和女友在一个班级。一旁的是手见状羞红了脸，没有戴眼镜的是手根本看不清公告栏的内容。好在男主的眼神一级棒，顺利看到了两人分到了一个班级，这把他激动的都哭了出来。但即便和是手在一个班级，男主的霉运体质也难以消除。不仅自我介绍时说错名字，就连班级里的黑板擦都好像系统设定好了似的朝他飞来。男主轻轻地帮是手拂去头上粉笔灰。ちょっとトイレで落としてきます。这边是手刚走，就有3个挑事的男生过来，他们有些嫉妒，平平无奇的男主怎么会有如此可爱的女友？这些冷嘲热讽的话语恰好被门外的释手听到，于是释手及時出现，找了个借口将男主带走。就在释手将要离开时，他还不忘用眼神震慑3人。でもちょっとかっこいい。放学后，两人和好友们相约来保龄球馆，看着释手难得一见的马尾造型，男主的小心脏犹如小鹿乱撞，赶忙起身表示自己去选球。趁此机会，释手的闺蜜告诉她，一会要装作不会打球的样子，让男主好好展示一下自己的男子气概。因为笨笨的女孩在男生眼里是非常可爱的存在，但他们明显低估了男主的霉运体质，一连几个球都擦边而过，结果都不会超过2分。接下来就轮到释手了。一听到男主在一旁给自己加油，释手将闺蜜的话忘得一干二净，火力全开的她次次满分，周围人都忍不住为她鼓掌。泉さん、手をやりました。やっぱり可愛い。玩耍结束，两人准备回家。这时男主的霉运体质不负众望，一块广告牌从天而降。大喊一声太帅气了吧！第二天，学校举行了班级间的排球比赛，男主和释手所在的班级在比赛中渐渐有些吃力。只听男主大喊一声加油，释手同学立刻充满了干劲。只见他直接扯下头绳，扎起单马尾的同时蓄势待发，撩起头发的那一刻，现场的观众瞬间被迷倒一大片。有了男主的鼓励，释手整个人都变得无比亢奋，在接下来的比赛里连续为队伍得分，最终比分反超，赢得了胜利。释手更在意的是来自男主的夸赞。すごいよ、式守さん。さすがだね。比赛过后是手一炮走红，多了一堆小迷妹的他，每天都被缠着脱不了身，而不起眼的男主只能在一旁默默地看着。就在这时，一颗排球突然飞了过来，基友见状连忙推开了男主，接着自己用脸接下了排球。男主见状十分抱歉，秒变小暖男上前安抚。殊不知两人的举动都被释手看在眼里，这让他瞬间醋意大发，生气的样子也好好看。一眨眼来到放学后，回想着今天发生的事情，男主发现自己真的离不开释手。因为霉运体质的缘故，意外来的总是那么突然。好在今天基友默默地为他挡下了所有。想着想着，男主又一个不注意踩空楼梯，整个人失去重心向前方倒去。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释手突然出现抱住了男主。こら、何勝手に帰ってんの？男主连忙解释道，是因为释手太受欢迎的缘故，所以自己不想妨碍到他。这样释手很无语，我只想和你一起回家，但最近你和基友的关系比我还亲。男主这才意识到，原来释手和自己一样寂寞呀。误会解除后，两人终于又恢复到了以前的亲密。这天放学时，基友给了男主2张电影票，一旁的释手早就注意到了两人的谈话，他很想和男主一起去看电影，但作为女孩子的她知道自己需要矜持，于是她只能用眼神疯狂暗示。这时男主终于注意到了她的目光，看出是手小心思的他径直走来。映画とか興味ある？あります。じゃあ明日一緒に映画行かない？行きます。因为是第一次一起去看电影的缘故，男主对此期待不已。
然而一想到自己的倒霉体质，他又开始担心起来。毕竟以往和世手约会时，无一例外的都会发生不幸的事情，就比如上一秒还晴空万里的天气，下一秒却下起了倾盆大雨。所以为了以防万一，男主准备了满满一背包的应急物品。与此同时，另一边世手认真研究着该如何穿搭，可一连试了好几套衣服都令他不满意。这时哥哥敲门走了进来，看着床上堆满的衣服，他问妹妹要去哪里。闻言世手小脸微红，表示自己只是和朋友出去看个电影。虽然世手没说是谁，但明眼人都看得出来他是和男朋友约会。于是哥哥说了句鼓励的话就离开了。很快第二天到了，男主竟然没带上他昨晚准备的东西，原来是在出门的时候背包的带子突然就断了。不过看到精心打扮的世手时，所有的烦恼都被他抛到了脑后。电车上，男主幻想着两人看电影的画面，在最高潮的时刻，他主动握住了世手的小手，两人四目相对，随后吻在了一起。然而来到电影院时，世手竟然选择了一部恐怖电影，虽然同样牵上了小手，但却是世手反客为主，那霸气的表情仿佛是在告诉男主不要害怕。就这样，男主在世手的保护下看完了整场电影，可胆小的男主依旧被吓得双腿发软。世手见状感到十分抱歉，早知如此自己就不该选择恐怖电影。然而男主表示没有关系，反而感谢世手能一直陪在他身边，毕竟让他一个人看的话可能就被吓晕了。接着两人来到一家甜品店，男主很是威风的表示今天都由他来买单，可下一秒他就慌了，因为他的钱包又不见了。自己明明还绑了条绳子在钱包上，结果撩起衣服一看，绳子居然断了。男主只好失落的与世手回家，但好巧不巧的是，两人在路上遇到了男主的父母。こんにちは、お父様、お母様。お母様ですって。得知儿子的钱包丢了，准备送世手回家，父亲便邀请世手来他家吃饭。闻言，世手高兴极了，毫不犹豫的就答应下来。看着满桌子的美味料理，世手十分感谢。然而就在母亲准备给大家分盘的时候，手上的夹子不小心滑落，被震起的叉子朝着男主面门飞了过来。好在世手眼疾手快，真是让人对血缘深有感触。晚饭过后，为了给未来婆婆留下好的印象，世手主动要求帮忙洗碗。可比起帮忙，母亲更希望世手能和男主多聊聊天。殊不知，男主一吃完饭就躺在沙发上睡了过去。母亲这才想起他儿子有个坏毛病，那就是一吃饱饭就会睡觉。趁着这次机会，母亲询问世手有没有想知道的事情，就比如他儿子中学时的糗事。闻言，世手捂着脑袋闪到一边，由于想知道的太多，这让他一时不知道如何开口。母亲以为世手是没有想知道的事情，便开门见山地说出了自己的想法。原来男主从小就有着霉运体质，每次放学都会带着一身伤回来，所以母亲希望世手不要讨厌他儿子。然而世手却表示自己从来没觉得他不幸过，相反，男主的那份温柔让他十分安心。泉さんはとっても強くてかっこいいんです。彼は私が守りますから。听到这话，男主的母亲愣在了原地。私が付き合いたいくらいだわ。不知不觉就到了晚上8点，等母亲将男主叫醒后，发現父亲竟然和世手打成了一片。看时间也不早了，男主便打算送世手回家。四季森さん、送ってくるね。いってらっしゃい。转眼马上就要到暑假了，大家聚在一起商量着要怎么出去玩。可有着倒霉体质的男主，不管走到哪都能遇到不幸的事情，真是一点没变呢。到这个程度的话，我已经无言以对了。提到暑假，猫奇第一个想到的就是去海边玩耍。闻言，世手也激动不已。然而男主对阳光的抵抗力几乎为零，所以他只能躲在阴凉的地方看着别人玩。基友看出了男主的烦恼，他建议大家将海边改成河边，这样既不用晒太阳，河里也可以游泳。男主的不幸体质在河边玩耍也十分危险，但是手却表示不用担心，因为他会时刻保护着男主。之后几人来到商场选购泳衣，当得知男主不打算游泳时，世手也不想去买泳装了，但下一秒他就后悔了。男主居然对着墙上的比基尼海报看入迷了。见此，世手误以为男主喜欢看这样的款式，殊不知男主只是在欣赏美女的腹肌。于是世手当即改变了想法，找了个上厕所的借口就跑开了。就这样，世手来到了泳装店，挑了个与海报上同款的泳装拿了起来。也就在这时，两个闺蜜走了过来，看着世手拿着的暴露款式，猫奇都惊呆了。世手解释道，因为刚才男主看着广告上的同款，便猜测他是不是喜欢这种的。另一边，男主和基友在准备着即将到来的期末考试。这时买完泳装的3人走了过来，看着一脸开心的世手，男主询问他买了什么。世手同学虽然没有承认，但脸上的表情已经暴露了一切。画面一转，期末考试已经结束，看着男主失落的表情，不用问都知道意外还是发生了。原来在考试的时候，男主带进考场的笔竟然都坏掉了。虽然老师在中途就发现了，但找来备用笔时离考试结束只剩2分半。回家后，男主抱着枕头发泄心情。也就在这时，电话响了，拿起一看，原来是世手打来的。私が声聞きたかっただけ。それどんな顔で言ってるの？
接着两人聊起了天上的星星。男主告诉世手，自己从小就喜欢上了星座，但由于不幸的体质，每次父亲带自己去看星星总是会下雨。行こう。満天の星見られるところまで私が連れて行くよ。男主感动坏了，阴差阳错的说了句现在就想见到你。听到这句话，世手的心里瞬间小鹿乱撞，连忙找了个借口挂断了电话，在床上高兴的恨不得让全世界都知道。深夜だから静かにしてくんない？终于到了去河边玩耍的那天，今天的是手特意扎了个双马尾，和倒霉蛋体质的男主一起去玩，居然还是晴空万里，基友高兴的都哭了。于是众人开始了今天的第一项活动——河边烧烤。大家有条不紊地做着各自的事情。这时男主拿起了菜刀，猫奇见状赶忙上前阻止，是手也被吓出一身冷汗。万万没想到，男主切起菜来竟然如此丝滑，一旁的小伙伴们都看呆了。男主解释自己在家经常帮父母做饭，所以简单的菜系他都会做。听此是手又惊又喜，不料旁边的基友却冷不丁的来了一句：つうか泉、そんなに料理できたら恐ろしくモテるんじゃね？这下是手可不乐意了，逼问着基友是不是看上男主了。这可把基友吓了一跳。串好食材后，大家开始了烧烤，而是手也在一旁为男主准备着他亲手做的料理。看着卖相很不错的样子，男主想都没想插了一块就放入了嘴里。他怎么也没想到这是一道黑暗料理，酸甜苦辣各种味道直冲他的神经，只一口自己的舌头差点就爆炸。见此是手还不相信，插起一块放入口中，不出意外的是手也跪倒在地。然而即便如此，男主依旧拿起一块吃了下去，毕竟这是女朋友亲手为自己做的料理。看着男主痛苦的表情，世手暗暗下定决心，自己一定要学会如何做饭。吃完烧烤之后，男主拿出了自制的饭后甜点，他悄悄凑到世手的耳边，告诉他这本来只想做给他一个人的。闻言世手害羞的要死，他拿起甜点就吃了起来。男主见状迫切的想知道好不好吃，殊不知世手却起了捉弄男主的小心思。毎日食べたいくらい。ならよかった。见此红猫不禁感叹道：世手同学真的太会了，举手投足间都散发着让人心动的感觉呀。吃完烧烤后，众人迫不及待的要去河里游泳，而男主和世手坐在岸边一起泡脚。就当世手还在纠结要不要露出泳装的时候，一旁的巴满已经穿好泳衣，姿势妖娆的躺在了贝壳气垫上。小孩子们看后都馋哭了，无奈之下，巴满只好将贝壳留给了孩子们玩耍。这时基友也喊两人过去，而是手前脚刚走，男主就看到了一个小女孩在水中独自游泳。仔细一看，他才发现小女孩即将被水冲走。见此，男主毫不犹豫地跳进河里，顺利将女孩救回岸边。然而就在他也要上岸的时候，霉运体质再次上线，男主的脚突然抽筋，剧烈的疼痛让他失去重心跌入水中。好在小女孩的呼叫被世手他们听到，赶来的众人看到了溺水的男主，世手二话不说跳进水里将他救了上来。这时小女孩走了过来，她非常感谢男主救了自己，可男主反而向小女孩道歉，因为他觉得是自己吓到了小女孩。かっこよかったよ。尽管对方是个啥也不懂的小孩子，世手同学还是吃醋了。为了让众人忘掉刚才的不愉快，男主决定和大家一起戏水。嬉戏打闹中，他这才发现是手穿的是泳装。四季森さん、水着かわいい。回去的路上，大家一起买了冰淇淋，趁着其他人还没过来，是手询问男主要不要尝下他手里的味道。虽然知道这是间接接吻，但看着是手可爱的模样，男主还是舔了上去。随后是手就要尝尝男主的冰淇淋，谁知下一秒，这可把是手给气坏了，他直接抢走了男主基友的冰淇淋，这就叫一报还一报吧。转眼来到傍晚，累了一天的众人都坐在电车上睡了过去。第一个醒来的是手，看着男主靠着基友的肩膀，在确定周围没有人后，占有欲非常强的他直接将男主揽入了自己的怀里。霸道女总裁和他的小娇夫再次上线。几天后，为了不再发生上次的黑暗料理事件，世手报名了一门料理课。可好巧不巧的是，男主的母亲也在这里，这让世手变得无比紧张，全程都不敢大声喘气。接着母亲拿起了桌上的工具，不得不说血缘真是很奇特。随后世手开始练习刀工，看到姿势不对，母亲又来了一波贴身指导，但母亲的密切接触让世手忍不住羞红脸。话说换做任何一个人被这么指教都会害羞的吧。母亲觉得手里的这把刀不行，于是自作主张的要去换一把。等他跑远后，世手紧张的心情总算得以放松。然而没过一会，母亲就回来了，看他拿东西的样子，不出意外的话就要出意外了。真的多亏有世手同学在呀，不仅拯救男友，连男友的母亲都能轻松守护。今天是1年1度的烟花大会，为了给男主一个惊喜，世手正在努力地系着御医的腰带。然而不管他怎么努力，一旁的哥哥实在看不下去，只好叹气一声来到妹妹身边。ほら、腕上げろ。できたぞ。ありがとう。另一边，
男主早早来到了约定地点。为了以防万一，他这次出门带了3个钱包，万事俱备的他信心满满的等着释手的到来。这时耳边终于传来娇妻的声音，看着麻花辫配上浴衣的释手，男主的眼睛都要瞪出来了。谁让释手同学如此的可爱呢？浴衣似合ってますね。四季森さんもすごく似合ってるよ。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原来这件浴衣是奶奶给释手的，自己一直都很想穿它出来，所以非常期待今天的烟花大会。由于离晚上还有一段时间，两人便开心地逛起了庙会。看着手里美味的棉花糖，男主询问释手要不要也来一个，但是手却告诉男主自己并不爱吃甜的东西。闻言，男主有些惊讶，因为之前他准备的那份甜食，释手明明吃得那么开心，殊不知释手也是最近才爱上了甜食。而为了不辜负男主的一片好心，释手还是扯下一块放入口中。看着释手被甜到的表情，男主忍不住内心 OS： 真的太可爱了。接着两人来到打靶摊位，男主一眼就相中了面前的修狗，于是二话不说打算将他赢下。结果不用想都知道，男主惨败收场。为了安慰男主，好心的老板免费送了一个小猫玩偶。释手见状也想尝试一下，小瞧他的老板还特意多送了几发。然而下一秒他就后悔了，老板属实是被释手上了一课，眼角含泪将修狗交了出来。而接过布偶的释手立马将它送给了男主，并告诉他这是为了和泉同学而拿的。傍晚时分，基友和闺蜜们也来到了这里。看着如此可爱的释手，猫七忍不住拿出手机拍起了合照。基友和男主则开始了捞金鱼比赛，可倒霉蛋男主还没开始就已经结束了。释手见状，怒气直拉满，放下狠话一定要给男主报仇。然而只因他的一个眼神，附近所有的金鱼都被释手吓跑。眼看烟花大会即将开始，猫七一把抢过渔网。就这样，两人便前往烟花大会的观看点。男主表示要带释手去一个神秘的地方看烟花。就在准备出发时，意外还是发生，释手的木屐突然坏了。虽然修好了带子，但是手的双脚已经被磨破了皮，所以别说去神秘的地方看烟花了，就连一会怎么回家都成了问题。但是手很想知道男主要去哪里，男主越是不说，释手就越是在意。原来是今天出门的时候，男主的父亲告诉了他一个看烟花的绝佳位置，一个既没有人，视野又很好的地方。闻言，释手激动不已，不顾脚上的伤也想和男主一起去。然而心疼女友的男主一脸严肃地表示不会再让释手走路了，所以他决定就在附近看烟花。释手虽然很不甘心，不过想到明年还有机会，他还是一脸欣慰地答应了。接着男主俯下身子，打算背着释手离开。虽然他很不好意思，但拗不过男主的坚持。就这样，两人走在大马路上。这时天空突然传来巨响，烟花大会正式开始。而释手这才发现男主走的是反方向的路，原来他一开始就没打算放弃那个看烟花的绝佳位置。知道真相的释手闹着要下来自己走，但男主哪能同意，便以乱动弄疼了他为由，让释手安分下来。就这样，男主背着他走了一小段坡路，随后又爬了一段长长的楼梯，最后终于到了那个绝佳位置。两人如愿在没人的地方欣赏到了美丽的烟花。而趁着这次机会，男主告诉释手，去年的自己连邀请他出来的勇气都没有，因为害怕释手不理自己，所以只敢躲在家里听着烟花绽放的声音。殊不知去年的今天，释手也一直在家里等着男主的电话。两个笨蛋情侣去年因此错过了一次浪漫的约会。烟花大会结束后，男主背着释手准备回家，而刚下一步楼梯，意外还是发生了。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父亲及时出现救下了两人。这时身后亮起一道光束，男主的母亲居然也出现在了这里。原来父母从开始就一直坐在两人身后，静静地看着他们秀恩爱。听此，两人顿时害羞得面红耳赤。随后父亲直接背着两人下了楼梯，没想到他竟然是个大力士，年轻的时候甚至可以背4个人。这天学校的文化季快要到了，男主和班上的同学们都在做着相应的准备。不同于去年，今年释手被分到了装饰组。看着女朋友和其他男生有说有笑的模样，男主很是吃醋。殊不知释手也和男主有着同样的想法。而基友过来时刚好看到了释手黑化的一幕，吓得他后背一阵发凉。眨眼来到文化季当天，一进校门，同学递来一张新型便签，上面写着44号。虽然谐音过来就是死的意思，但男主早就习惯了这种不幸的事情，所以他并没有放在心上。今年男主班级搞的是动物主题的茶馆，而为了拉客，班上的同学都穿上了小动物的毛绒衣服，男主扮演的狮子显得是那么格格不入。也就在这时，身后传来声音：四季森さん。ちょっとあざとすぎませんか？释手小兔子的可爱模样拉来了大量的客人，而作为服务员的男主却紧张的手忙脚乱，结果一个不小心踩到了什么东西，脚底打滑的他整个人都向后倒去。被拯救的男主就这样躺在释手的怀里，狮子在兔子怀里像只小猫一样。第二天，由于男主有着图书委员的身份，他独自一人来到图书馆值班。和他一起值班的是隔壁班的狼谷。而就在两人一起整理书籍的时候，狼谷突然将男主壁咚在了书架上，询问起他和释手是何时交往的。
又是谁先告白的？笨蛋男主见他如此关心这件事，一度以为狼谷是不是喜欢世手。与此同时，另一边世手看着公布栏上男主的44和自己的78，心里非常不爽，因为文化季有一项传统，就是抽到同样号码的人可以一起拍照，而拍照的两人有着可以永远在一起的传说。于是世手决定找出跟何泉同学同样号码的人，然后将自己的和对方交换。回到男主这边，男主向狼谷解释了他和世手交往的原因。去年他和世手抽到了同样的号码，当时两人都互相暗恋着对方，于是在这个契机下，两人一起拍了合照。在那之后，世手鼓起勇气主动向男主提出了交往，告白的经过大概就是这样。狼谷听后有些伤感，但仍然感叹这是最美好的青春。而这边的世手呢，找寻了一圈也没看到44号，所以他们猜测这个数字是在别的班级里。就这样找寻了半天，世手终于查到了另一个44号就在狼谷手上，于是立刻找到在图书馆值班的他，直截了当的请求对方与自己换下号码。狼谷有些不明白，世手解释称自己男朋友的号码与狼谷是同一个，所以他希望两人换一下。听此，狼谷犹豫片刻，随后很是大方地拿出了自己的号码。一旁的猫奇也表示，狼谷对这种事情根本没有兴趣。就在世手表达完感谢时，男主从里面走了出来。世手见状，赶忙解释自己是来接他的，可离值班结束还有20分钟，男主不想把剩下的工作都推给狼谷一个人。就这样，世手只好来到图书馆等他下班。看着男主和狼谷说说笑笑的样子，世手好像明白了什么，于是下班后，世手在天台上找到了狼谷，随后又将44号还给了他，并表示自己有些耍赖。他已经知道了狼谷也喜欢着男主，而这次过来并非是来警告狼谷的，他只是不想自己做出失礼的事情，因为能喜欢上男主的人肯定不是个坏人。如果狼谷不抱任何感情，将男主让给自己也就算了，但要是让狼谷为此说谎，那这样的自己就太狡猾了。可狼谷却拒绝了，他表示即便自己拿着这个号码，他也只能是张纸，而自己对男主的喜欢完全没想过跟他说，也没想过让任何人发现。突然是手将狼谷抱在了怀里。神谷さんのことは何も知らないけど、私にもわかることがあります。あなたは泉さんと私のために心を殺そうとしてる。やっぱりあなたが優しい人で。不得不说，比起男主，我觉得是手和狼谷才是真爱。文化季结束后，男主将是手约到了一个小公园，随后掏出了自己为他准备的礼物，同时这也是两人交往1周年的纪念礼物。见此，是手高兴坏了，迫不及待地将袋子打开，里面竟然是一条爱心项链。趁此机会，男主主动要求帮世手戴上，并告诉他：今の僕が不安なら強くなるよ。僕が君を信じてるくらい。闻言，是手感动的都哭了。他告诉男主，就算会有再怎么出色有魅力的人出现，自己也绝对不会放弃与男主的感情。几天后到了周末，世手和猫奇一起来逛商场，两人走着走着却在书店里遇到了狼谷。猫奇见状立马坤闪过去和对方打起了招呼。自从上次换号码牌的事情之后，世手也有几天没和狼谷见面了。互相打完招呼后，猫奇提议3人一起去玩，结果狼谷居然毫不犹豫地答应了，这让猫奇有些意外。就这样，3人逛狗咖拍大头贴，而趁着猫奇上厕所的间隙，狼谷与世手在电玩城抓起了娃娃，两人玩着玩着不知不觉就贴到了一起。这被回来的猫奇都看在了眼里，他都不知道平时冷冰冰的狼谷和世手在一起的时候居然能笑得这么开心。接着猫奇跑到两人身后，却发现两人抓了满满2背包的娃娃，不知道的还以为他们是来这里进货的。3人从商场出来后，便来到球场准备打篮球，没想到一旁突然冒出2个女生，并表示这个球场已经被他们征用了，所以没预约的需要再等2年半。然而当看到狼谷的中分投时，两人瞬间被他的帅气给迷住，赢家就能继续留在球场上打球。听此，两人瞬间来了兴趣，毫不犹豫的就答应了下来。而黑毛在比赛前还放下了狠话，表示自己可是练习了2年半的篮球，所以他们是绝对不会输的。但随着猫奇将篮球的抛出，狼谷与世手一起发力，惊人的速度让对方难以招架。黑毛和黄毛输得一败涂地，这2人确实练习了2年半，殊不知狼谷更久，足足练习了2坤年，再加上世手的默契配合，两人输得心服口服。比赛过后，相互欣赏的几人也拍起了合照。女孩子的友谊来的就是突然，转眼就到了学校的体育季。由于大家都不想参加男女混合的接力比赛，老师只好靠抽签的方式来决定人选。有着霉运体质的男主不出意外的成为了第1个参赛者，或许是与男主走得太近的缘故，八满同学居然也抽到了接力跑的纸条。紧随其后的另一个眼镜妹也被选中，世手见状悄悄和他换了纸条，加入了接力跑的队伍。既然如此，犬树和猫奇不想袖手旁观，纷纷举手主动报名了接力跑。就这样5人组凑到了一起。然而男主第1个感谢的却是面前的犬树，这让身后的世手又是一阵吃醋。接着5人来到操场，迫不及待地准备练习起来。第1棒猫奇看着还挺顺利的，可第2棒到了八满手里，看着那小碎步的速度，等他跑完100米2分半都过去了。终于轮到了第3棒的男主，他拿过接力棒的下一秒，
就直接被地上的石头给绊倒了。男主和八满都很是抱歉，但剩下3人却安慰2人，交接顺利的话我们还是可以接到的。就这样5人练到了傍晚，试手3人还要做其他赛事的练习，而男主和八满一直练到了晚上。很快来到体育季当天，为了不让男主在比赛时摔倒，猫奇和犬树对着他的鞋带疯狂祈祷，而八满紧张的嘴角都吐出了彩虹。试手见状伸出他的小手安慰着八满，并告诉他自己也会紧张，但没关系，朋友们都在陪着他。男女接力跑很快开始了，第1棒的猫奇速度很快，领先了2个半的身位，将接力棒交给了八满。可八满的速度实在太慢，第2名很快就追了上来。本就紧张的八满一下就慌了神，阴差阳错的将自己给绊倒。难道男主的鞋带诅咒去了他那里？男主赶忙喊醒八满，八满这才想到了男主跌倒又站起来的不屈身影，于是咬紧牙关爬起，拼尽全力将接力棒交到了男主手上。结果男主刚追上倒数第2名，一只鞋子就飞了出去，好在他没有摔倒，便直接将另一只鞋子也甩飞，光着双脚跑了起来。下一棒终于轮到了试手，虽然是最后一个起跑的，但接过棒的他一个箭步就飞了出去，迅速超过2人的同时，朝着第1的位置飞奔而去。全场为此都欢呼起来。可离第1名的距离实在太大，最后交棒的时候还在第2名。犬树原本还有些担心，但一想到是手刚才死盯着自己的眼神，他就像打了兴奋剂一样冲了出去。最终犬树反超第1名，赢得了冠军。激动的男主冲上前抱住试手，八满也没想到大家真的可以获得第1名，他为了自己能与这群伙伴相遇而感到幸运又开心。他们是一群值得自己为之骄傲的朋友。体育季结束，2人走在回家的路上，由于好久都没出去约会了，男主刚好看到了一个不错的游乐园广告，里面接吻的画面瞬间荡起了试手的春心。于是2人相约一起去游乐园。就这样，为了不久之后的约会，试手打算来商场买件新衣服。可令他没想到的是，没事干的哥哥竟然也跟了过来。別に頼んでない。まあまあ、たまにはいいだろう。看完商场的地图后，2人选择了分头行动。然而到了女装店的试手却犯了选择困难症，他不知道该买时髦的还是可爱的衣服，实在不知道选什么的他干脆放弃。结果出来时遇到了被女生缠住的哥哥，看着老哥一脸害羞的模样，试手直接走上前帮他解了围。堂堂大男人被自己的妹妹所救，哥哥眼角不争气的流下了羞耻的泪水。要知道以前的试手还是个什么也不会的跟屁虫，原来还在小学的时候，试手就是个没有主见的小屁孩。无论是短发还是学习空手道，无一例外都是模仿他的哥哥。试手的伞都是跟着朋友一起买的同款，这让哥哥实在看不下去了，忍不住问他难道没自己想做的事情吗？哥哥希望试手能找到真正想做的事，而不是每天当个跟屁虫。听了哥哥的这番话，试手终于开始尝试着去寻找自己的爱好。于是在一次看恋爱漫画的过程中，他找到了自己的目标，那就是成为可爱的女孩子，然后找一个温柔又帅气的男生谈恋爱。就这样，试手开始学穿搭留长发，转眼来到高中入学考试的日子。此时的试手已经改头换面，他打算以清纯可爱的姿态开始高中生涯。可在路过一栋教学楼时，无意中看到了不远处的男主，他的准考证被一阵大风吹到了树枝上。于是乐于助人的试手二话不说，穿着裙子就爬上大树，帮男主取下了他的准考证。どうぞ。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试手忍不住默默哭泣，进高中前还是搞砸了。等到考试成绩出来的日子，男主一眼就认出了帮助自己的试手，而试手也想起了那天自己不矜持的一面，于是随便客套了一下就打算开溜。但这时男主突然叫住了他。あの時木に登ってたら枝が折れて骨折して。就在试手诧异的目光中，男主继续说着自己的霉运体质，因为从小因为自己总给身边人添麻烦。当他看到试手平安时便很开心，可是手听完这番话直接亚麻呆住了。自己明明做了不矜持的事，对方却还能这么温柔的和自己讲话。于是试手直接出击。名前教えて。泉です。这便是试手喜欢上男主的原因。时间回到现在，老哥正在吐槽妹妹，真是从小开始就一点都不可爱。但为了妹妹的约会，他还是贴心的为试手买了口红。很快来到约会当天，试手一大早就开始起床化妆，涂上口红，穿上衣服，一切准备就绪出发。就这样，男主和试手来到了游乐园约会。今天的试手穿了一身帅气的西装，整个人都显得十分帅气。而来到园区内，男主却想让试手戴上青蛙王子的头饰，一想到文化祭上兔子的装扮，试手就害羞的要死。但看着男主一脸期待的模样，他只好选择了一件吸血鬼披风，不仅和今天的这身衣服很搭，而且还原度满分，简直就和异世界的王子一模一样。坐在船上，睡美人的故事呈现在眼前，伴随着美妙的音乐，男主不知不觉就睡了过去。这时故事也到了最高潮的部分，趁着这次机会，试手靠近男主准备献上自己的初吻。然而就在这时，项目突然结束，为此试手被吓了一大跳，差点就成了社死现场。
和喜欢的人在一起，时间总是过得那么快，一眨眼就到了晚上。两人来到提前预约好的餐厅吃饭，但因为工作人员的疏忽，两人差点就要喝西北风。好在是手的幸运体质发挥了作用，随后两人就被安排到了情侣座位。看着盘子里美味的料理，男主忍不住眼冒爱心，但眼前摆满的各种叉子勺子让他有点为难。好在贴心的是手暖心解释了一番，男主总算吃上了第一口饭。见他吃得如此开心，是手也愉快地吃了起来，边吃边和男友调起了情。突然服务员出现，打断了他们的对话，两人有些不好意思。晚饭过后，两人走在回去的路上，是手回想起宣传片里让自己魂牵梦绕的一吻，于是大胆地告诉男主，自己也想和他做宣传片里一样的事。看着对方羞红的脸颊，男主答应了他，并说着事不宜迟，就现在。随后便向是手伸出了手，他害羞地将手搭了上去，可男主却没有下一步行动。原来他完全理解错了是手的意思，以为是想像老爷爷和老奶奶牵手一样。好家伙，难怪你小子答应得如此爽快。接着两人坐着木船来到湖面上，为了打破莫名尴尬的气氛，男主准备拍照留念，但他的霉运体质还是发挥了出来，整个游乐园突然就停电了，不仅美丽的夜景没有了，两个人也被困在了湖中央。为了缓解男主不安的情绪，是手握住男主的手就吻了上去，还配上了王子一样的台词。看着眼睛里只有自己的是手，又回想起他一直担心自己会离开，男主再也忍不住了。这次他终于约了上去。只见男主把手搭在是手的肩上，轻轻地吻在了他的脸上。所以我很想知道你为什么不亲嘴啊？随后一脸严肃的男主说道：大好きだよ四季森さん、僕はずっと君といるよ。下一秒，游乐园的灯光亮了起来。得到男友回应的是手激动地瘫软在他的怀里，并害羞地说道：今私夢より幸せ。真的是甜死人不偿命呀！